的懂唯一的定义，并不简单如呼吸。Surprise！ 谢谢。你真的希望你能理清。你为什么那么想要结婚生小孩？不然怎么办？说明我真的爱你。你说你以后长大要结婚生小孩，你不是都做了？可是你开心吗？你在我面前可以不用逞强。眼神中飘逸，这段时间谢谢你陪着我们。总是在关键时刻，你真的不结婚？东西干嘛要结婚？你的家庭经营都30岁了，还像个小孩子一样。谁啊？这工作啊，和男朋友老是这样一个换一个。哎、你命？你以为你是谁啊？你可以这样子走入别人的家庭？你还有男朋友、啊？当初不就是你叫我去谈恋爱的吗？当初不就是你觉得我们两个女生这样很恶心的吗？高中的事情，江一命。你知道你有多自私吗？其实，友情跟爱情还是有一点不一样。你在说什么？我们这样很恶心。你真的懂唯一的定义，不只是如影随形。你知道我有多讨厌自己喜欢女生这件事吗？你真的希望你能理清我喜欢你。闭上眼睛，在遇见你之后才知道我自己从来没有忘记过。我真的爱你，没人能比你。其实每一次我都非常非常珍惜我们相处的时光，因为我觉得每一次都好像是最后一次。为了你，我可以做任何事情，不过只是一个简单的答案而已。我想要知道过去那一切不是我的幻觉，不是我一厢情愿。我很喜欢你。